庭院深深积雪，萧瑟寒烟，梧桐斜作细雨，楼前芳草自明绿，行人更在天涯处。我倾心于这样的时光，素心淡淡，一茶一书一笔，用文字腌制心情，一座城一人静，于浮世清欢里细数光阴，在得失荣辱中点缀流年。总有个人在那不见不远处，像梦一样甜美，却比梦近，能贴近心。白墙灰瓦，随风流离，你窗前风铃轻响，只为遇见。青山也好，这尘世里的一草一木一人一花也好，有多少都守在自己的一隅，你看见或者没有看见，他们就在那里，既然欢喜温暖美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